好，9点了，我们开始了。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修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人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觉成为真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若，沉吟幽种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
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疾安居时潇洒。绝疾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真天福，道得来生不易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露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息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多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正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耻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离当处禅藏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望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
恨不灭除，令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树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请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明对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。空拳纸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孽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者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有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3钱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孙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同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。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叩请辞，弥勒弥勒祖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白骨佛，济公活佛，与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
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词昭格采纳。圣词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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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